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亮仔。最近国乒正在新乡参加冠军赛，那么随着最近的半决赛结束之后啊，中国队呢已经提前拿到了男女单的冠亚军，包括樊振东、孙颖莎这四个球员的表现都非常的给力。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，随着我们这一次提前拿到了好成绩之后呢，很多球迷啊还非常关注着一个问题，那就是这些运动员到底能够拿到多少奖金呢？我们接下来啊详细来了解一下。首先，此前WTT 的组委会已经公布，这一次能够拿到单打冠军的选手获得24万，亚军是18万，前四强呢，则是拿到12万，八强则是10万。所以首先按照这个规则来看呢，接下来的话，可能马龙呢应该是最悲催的，因为大家看到呢，在中国队参赛的十个球员里面，马龙呢作为我们非常有实力的选手，居然是第一个被淘汰的，在此前小组赛就早早被淘汰，所以这也意味着接下来的话，超过百万的豪华奖金和马龙的关系不是特别的大，他能够拿到呢只是零碎的那么一点点而已。当然呢，和马龙这一次倒数第一的一个情况不一样的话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樊振东目前来看呢，有八个人的整体的一些瓜分奖金还是非常豪华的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次挺进决赛的包括樊振东这四个球员呢，接下来呢所有的奖金加起来呢一共是达到了84万。那么除此之外呢，包括王曼玉、陈幸彤啊，以及王楚钦这些球员呢，要么挺进了四强，要么呢就已经是拿到好的成绩，他们的奖金加起来呢也超过了几十万。尤其是挺进四强的陈梦和陈幸彤的话，这也是两个人加起来呢已经是24万了，再加上八强的那几个球员呢，奖金加起来是有30万左右。所以呢，这一次不管是四强的84万，所以这一次啊，这几个球员所有的奖金加起来的话，已经是超过了100万了。这也意味着呢，基本上这一次冠军赛的大头都给中国队拿到，这是一个非常给力的一个喜讯。当然呢，在这么多球员里面呢，对于陈梦来说，虽然说他也拿到了12万，但是还是留下了不小的遗憾。因为大家很清楚啊，陈梦在前面的几场比赛的状态都非常的不错，即便是面对早田希娜的一个挑战呢，他被对方首先拿到赛点，但是最终陈梦啊，凭借着很强的一个经验，还是坚持了下来，一直走到现在。很多球迷也对他寄予厚望，包括主管教练马林也希望他能够站上最高的领奖台。但非常的可惜，陈梦啊，最终还是没有能够如愿了，惨败输给了孙颖莎。所以这一次呢，止步四强之后，对于陈梦来说也留下了一个非常大的遗憾。还好呢，接下来五月份还有世乒赛，但是对于陈梦来说，他能否呢去改变自己，去证明自己呢，我们也不妨拭目以待。总的来说呢，通过这一次冠军赛的比赛来看呢，我们年轻球员呢开始独当一面，尤其像林诗栋这些黑马球员呢逐渐崛起，对于老队员也造成了非常大的威胁，我们梯队建设也已经多了更多的希望，希望大家继续努力加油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聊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